地毯丢啦，穿就直接喝那个美娇娘，赶快生一个小孩让我们玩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然后早生贵子。好啦，祝福你们，嗯，荣誉爱河，加油加油，赚大钱赚大钱。对，然后要分我们。好啦，好，就这样子。今天是好时好日，啊，我在做爸爸哈，啊，要来祝福这对新人，啊，会当。安尼真圆满来完成这个人生的大事啊！我真诚心诚意要祝福你，祝福各代祝福。大哥，大哥来，宝贝女儿，你结婚了，实在妈妈真的是又高兴又舍不得。希望你跟天恩能够甜甜蜜蜜的过日子，那两个要好好的相处，恩恩爱爱的哈、哦。那有什么事情，两个就要好好商量哈。哦妈妈真的是又高兴了又舍不得、哦、好，就这样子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天恩的国中同学啊，看到张天今天那么帅，我觉得他晚上应该要多喝几杯鲜精啊，把他的体力补足了，因为真正的战斗不是现在，是晚上才开始。好，我希望你可以好好对待老婆了，好不好？老婆的话永远是对的，不管怎么样。怎么是男生讲的呢？不会这样的，总是有一个反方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好，谢谢。祝福你，我们祝福新郎啊，百年好合，白头到老，永浴爱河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是天恩新郎官的远方南部的阿姨，我看他二十几年了，他国小时候我是从他爸爸在南回铁路那边，我在农会他业务上往来认识的，啊过来就他们三个兄妹假日的时候都会到南部去玩，所以我们二十几年是像他叫阿姨，可是我感觉到他像我的儿子一样，哎，他也是蛮肯上进的，今天看到他那个职务，职业上有成，哦，现在又那个结婚生那个另外一个人生的里程碑，啊、哦，我是很真诚的，祝福他早生贵族，啊、哦，另外就是祝他要幸福，好，谢谢。哥哥要幸福啊！祝芝文跟天恩永浴爱河，一辈子都很幸福，早生贵子，生一个可爱的小宝贝，好不好？跟你一样，好不好？祝芝文姐姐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。表妹，恭喜你呢，今天是大喜之日，那你找哥哥当婚礼摄影，如果拍不好不要打我，好好，就这样，祝福你永浴爱河，谢谢。我是新娘的职工，哦，啊，今日真欢喜来参加这个婚礼，会当祝伊永浴爱河，哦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新婚快乐，好，谢谢。芝文跟天恩，祝你们这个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然后，对啊，当个神仙眷属。啊，芝文天，想不到你们居然在我前面，不过也是应该的啦，你们那么久了，那就祝福你们百年好合，天长地久，一定要幸福哦。我们祝今天新郎跟新娘早生贵子，哦，百年好合，谢谢。谢谢谢谢。嗨 ，Hello Perry，Hello 芝文，祝你们白头偕老，百年好合，赶快生个小 baby 啊。Perry 芝文，恭喜你们，希望你们白头到老，然后，赶快生个小孩，赶进度一点这样子。祝你们百年好合，谢谢。我是张天恩的同事，祝张天恩与陈芝文百年好合，然后如果要长长久久的话，根据我二十年结婚的经验，一定要互相体谅啊。谢谢。等一下，当你看到这个 video 的时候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你走到这桌的时候，你一定会后悔，你一定会被灌到挂点。好，祝你早生贵子。OK。Hello Perry, I wish you and your coming up wife all the best for the next years and hopefully a lot of nice kids. Thank you. Perry, 希望你赶快生一个小孩给我们玩一玩，报一箭之仇。
哦 ，Perry， 你娶到一个很漂亮的老婆，我很羡慕你。啊，希望明年你也能参加我的婚礼。OK。哎 ，Perry， 你好。祝你赶快早生贵子，增产报国，多生几个啊！现在国家缺小孩子，还记得挑母嘴大富贵啊！哎，恭喜恭喜！哎，祝你们幸福美满，然后永浴爱河。好，谢谢 ，Perry， 恭喜，终于娶到美娇娘了。也祝福你们都能够幸福，永浴爱河。Perry， 明年要生小孩，多生几个啊！国家希望你们加油加油，增产报国。新娘新郎娶日厅，金银财宝满大厅，恭喜恁两个百年好合，快乐永远哦！陈之文，祝你们两个一箭双雕。早生贵子，谢谢。恭喜天恩你结婚，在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很高兴的来参加，祝你们能永浴爱河。天恩今天最帅了，恭喜你。天恩啊，那个晚我20天，那个加入我们这一圈已经结婚的男人们，那个想清楚啊。恭喜你踏上这条不归路啊！恭喜你啊！恭喜啊！恭喜！恭喜啦哦！啊，天恩跟之文哦，会当永浴爱河啦！祝福天恩跟之文，一起说，早生贵子。祝天恩早生贵子。祝天恩哥这之文哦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啊，泡泡，你莫泡泡。对对对对对。祝天恩跟之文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好，先祝哥哥跟大嫂百年好合，然后你们赶快生一个 baby， 陪小迪克吧，恭喜恭喜，永浴爱河，生日快乐，祝天恩跟之文一定要幸福哦 ，OK OK， 祝两位百年好合，祝福你，恭喜成功，之文天恩，恭喜你们，希望你们呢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一切如意，好，恭喜恭喜，姐姐姐夫，赶快生一个小娃娃给我玩，不然我好无聊哦，加油加油，要幸福哦，之文天恩，我是阿静，祝你们天天幸福，早生贵子。就是看到今天他们很开心，而且新娘好漂亮，然后就是希望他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对，早生早点生小孩。对，希望明年就可以吃到满月酒这样子。新郎新娘，你们要乖乖的，若想白首偕老，每天晚上都要通通通啊！对，通通通很重要啊，通一辈子，记得啊。祝文、天安，我是舅妈，祝你们两个幸福永远。之文祝你新婚愉快哦，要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百年好合哦。对 ，Hello 耶！祝他什么甜甜蜜蜜，长相厮守，早生贵子耶！祝他早生贵子哈，然后赞助一下，还祝什么？祝福什么？早生贵子很普通，但是。你的同学家君已经怀第二胎了，所以你一定要加油，你再不加油就不行了，不然这个事情也帮不上忙就是了。好，加油！我祝福我们的之文跟天恩两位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，耶、yeah! ！之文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哦，耶、yeah! ！健康美满哦，耶、yeah! ！Hello， 张天。恭喜啊，你的婚礼，祝你百年好合，永浴爱河。天恩之文，那个恭喜你们成为夫妻，然后祝你们百年好合，然后早生贵子，然后希望你们明年就可以生一对双胞胎。像我们在去你们家，就是德州扑克这样，大家一起再来拍一次这样。张天。真的，我们今天真的非常的开心，能够参加你的婚礼。我们等这一天等非常久了。那个，我还是要告诉你，你喝的那一杯
是他挑的，是他弄的，那杯饮料是他，不要再伤我了。OK，你知道了，就是赶快生一个小孩，让我们玩一玩这样子。对，加油加油。张天很秋嘛齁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就是祝你天天马力行，好不好？谢谢。跟叔叔说早点。昨天生个小 baby 啊，飞闪抱佛，早生贵子。没有，我是海威。那个，你叫我准备一段话给你，我想了很久，你要仔细听哦。我相信生命中最有意义的事，莫过于找到自己永恒的另一半。所以，恭喜你，姿文，我最好的姐妹。你和你的丈夫的生命，因为拥有彼此而更加完整。祝福你们。姿文，今天看到你们这么幸福，我真的觉得好感动。在等你们的满月酒哦。